些树就没有很正。回忆一下，想的树的主要姿态，哎，姿态啊。但是印象模糊了，也可以那个找出照片。松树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它柏树就叫伸手状。风太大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子奇怪，又干了。是啊，它风小雨都没有，吹到。大家记得啊，画树的时候一定要画老树才好看。还有，充分利用你的起伏顿挫，有些灰白。但你要知道，这个树。掌法啊，它是四面八方发枝的，往下啊，是树，圆柱体。第二个呢，树要老树，要多转折，要直通通的。你看这样就下去了，就破了。那再转弯。看的越多，心里面的老树越多，那你花费起来就画面上的变化就多了。不要天天都只有那一棵树。那竹子就多了。你看我这样才，这棵树在不让它下来了，还转从外面，那想象空间就大了。外面还有，哎，我只其他这个比较难。柏树一定要把柏树的特征画出来。对对对。哎呀，秋林弟弟，回来，还好，找外套。还有叶子，
树就用点就好了。像这半繁的时候，可以利用水把它阴开来，化完再关。画出去，表示这棵树外面还有，就很大棵。这个姿态上复印一下啊，一把伞，两把伞，三把伞。开玩笑，伞呢？有大伞，也有小伞。有五百万。有500万，在国泰不是讲说要500万的？100万的，全部500万也不好看，要有100万的来衬托。我要接个主干啊，这枝跨到前面来，哦，这个是干长到后面去。
定还有机会重叠哈。我这个地方让它机会重叠，那这个就让它分开。那有出去带出去，但是意思还是要那个带回来。这样一棵树呢，它才有姿态，姿态就表示啦，要有呼应关系，要把这棵树呢，像在跳舞，有伸手放脚。最后要再加什么那个点景，最常的是加八哥了。当祝寿。八哥可以祝寿。八百侠女。八哥八，国数就是，八百。哦。那松树霞里那个霞是不是那个远近的那个霞？来一个查一下，一个错步，错步的错步是霞二一体的那个霞。那一棵树就有一个姿态啊，这棵树也许是。这次看到的，也许是好几年前，我在哪个什么森林游乐区看到的树，临时就把它搬进来。那最后还有一个可以整理了，我这个只是稍微有点办法，所以有些是喷水在画，有些是画在喷水。好，看那个线条，这个。